大家好，我是小杰哥，现在在这个公园里面露营，又走不了了。今天下着雨啊，然后冒着大雨，穿上雨衣，去买了一点菜，在人家小区里面买了一点菜。我们去我们搭帐篷的地方做饭了。最烦这个下雨天了，走也走不了，然后在外面搭帐篷也不爽。搭了一个棚子，哎呀。准备一下菜，又是给它搞一锅。搞点蘑菇，这样的。这个牛肉卷是生的哦。这鸡腿煮一下再宰。这一大锅。这个不是豆瓣酱哦，这是高级工酱。搞一点就行，再搞点味精。再搞点酱油。应该可以了，点火。搞起来，焖20分钟。我靠，盖不住啊！锅已经好了，这一锅焖锅，没加一滴水哦，太冻了。咸口。鸭子吃了好，牛肉卷熟了，鸡肉还有等不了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杰哥，正在骑行新疆啊。现在我在新疆的阿拉山口市这个城市，这个大风啊，就像它的名字一样，阿拉山口，山口啊，所以风很大。前2天一直在下雨，走都走不了，在帐篷里面待了2天啊。今天终于天空放晴了，我们继续往塔城方向走。东西已经收拾完了，然后现在时间也不早了，3点过了。然后今天我们继续朝塔城方向走吧。因为天气越来越冷了，如果今天能够找到废弃房子的话，尽量住那种废弃房子，不在露天露营了。因为那个风吹着，像在这个公园里面，周围全部是树，它那个晚上的时候啊，风一吹，这个树就吹得呼呼呼呼的，也休息的不怎么好。风一大点就要把我吵醒，所以说今天晚上如果有条件的话，尽量找一个废弃房子，好吧？我们继续出发吧。虽然这个公园风有点大，但是这个公园的环境还是挺好的。然后我们走的时候也已经把我们的制造的垃圾啊给人家搞干净了，走吧。这个火车这么长，怎么这么长的火车？
前面一马平川啊！兄弟们，刮大风了，这个太顶风了，啥子？我的妈，太大了这个风！今天一直要顶风走啊，把那个面罩拿来戴着，又要把这个匪徒帽戴起来了。风太大了，这个给你们看一下那些风车，你就知道这个风有多大了。哎呦，太大了！这个风，茫茫大戈壁滩啊！这海拔不高哦，一点都不高，看起来像阿里那些一样。哇，风好大！茫茫戈壁滩，这个茫茫戈壁滩是个无人区啊！刚我看100多公里都没有人。这里有一个房子，应该是以前国安警察带的房子，应该没人让进去，就住这里面了。进来了，兄弟们，这里面还可以。让我看了一下，这已经废弃了，没有用了。这里还有床，还有棉絮。再看一下其他房间。哎，这个不行，这个打不开，这个也打不开。这是空房间，没用的。这个房间怎么样？这个人家的设备间。就是那间房间，就是那间房间就可以了。自行车已经搞进来了，今天晚上就住这里面，还有褥子可以垫在底下，温暖的很哦。今天睡觉的话，今天这个风简直大的不行了，才骑了30公里，累惨了，这个风太大了。开始做饭了，兄弟们！今天就干碗泡面。这个水是上面公安检查站那个边境检查站上面的那个水啊。在那检查站里面接的水，没有买吃的，还剩一包泡面了，还有干饭，还有米饭。明天早上就只能吃米饭了。100多公里没有人了，又忘记买那个了，又忘记买补给了。以为这一路上有这个补给，有乡镇之类的，结果什么都没有，完了。哎呦！哎，这里面有胡椒。天气越来越冷了，又到了找废旧房子的季节了。把电灯，把我的灯架起来了。
干饭了，兄弟们，简简单单的干个泡面。有些时候出门在外啊，特别在野外，真的不用讲究这么多，有口热乎的比什么都好。床已经铺好了，兄弟们，然后这个被子外面已经破了，我把那个针线拿来把这个羽绒被这个缝一下，拿来烦得很缝这个。今天把这个被子缝完了就休息了，然后明天继续赶路。今天的视频就在这里了，喜欢小鸡哥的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吧。